猫咪和你养熟后才会出现的5种专属行为。第一个，2分熟的猫咪会有假咬动作，猫咪的咬合力能达到20斤。要是它真想吃你一口，可不得了，它抱着你又咬又舔，其实是在跟你互动玩耍。第二个，4分熟的猫咪会在家里疯跑，尽情跑酷，上蹿下跳，这说明它在你家毫无拘束感，生活的轻松惬意。第三个，6分熟的猫咪会在你面前翻出肚皮，就算你从它身上跨过去也毫不在意，就代表它在你身边，安全感十足。第四个，8分熟的猫咪，你每天下班回家，它会在门口等你，没事就用脑袋在你身上蹭来蹭去，这说明它特别喜欢你，把你当成真正的主人。第5个，10分熟的猫咪完全就是个小跟屁虫，你工作时它就趴在你电脑旁，你上厕所它就守在门口，这对你绝对是满心的真爱。另外，猫咪的平均寿命在8到15年之间，要是想让猫咪在陪伴你的短短10几年里一直健健康康，下面我分享的几个你大概率会遇到的养猫问题，一定要认真听。首先第一个，猫咪若出现髌骨脱位、走路跛脚不便，不用急着奔赴宠物医院做一堆检查，没大几千根本出不来。咱们可以给猫咪喂豆腐，豆腐中含有钙、铁、磷等微量元素，能稳固骨骼状态，降低骨质疏松的概率。第二个，要是猫咪出现流鼻涕、打喷嚏、感冒发烧的症状，别再去宠物医院乱花钱了，在家给它喂阿莫西林和双黄连，1天2次，2、3天就能痊愈。第三个，猫咪有呕吐情况，不管是吐黄水还是吐没消化的猫粮，到附近药店买1盒阿莫西林，当天喂给猫咪，当天就能看到效果。第四个，猫咪突然频繁伸懒腰，经常趴在地上或猫窝里，屁股撅得高高的，这是猫咪腹部疼痛的信号，多半是得了胰腺炎。这种情况去宠物医院少则几千，多则上万。其实咱们只需去药店买清1粒胆颗粒和1枚肠溶胶囊，1天2次连续喂1周，猫咪就能好转。最后一个也是最重要的一个，立秋之后，不少猫咪会出现反常举动，比如频繁抓挠自己的身体，用头蹭墙、蹭桌子，也在地上打滚蹭痒，还会啃咬自己的身子。有的猫咪甚至会拖着屁股在地上蹭，这些情况都是猫咪体内外长了寄生虫的信号，尤其是体内的寄生虫还会让猫咪食欲变差，要么挑食厌食，要么光吃不长胖，甚至频繁呕吐腹泻。所以平时一定要给猫咪做好定期驱虫。今天我教你个简单方便的驱虫办法，一次驱虫也就1-2块钱，而且是纯植物提取，对猫咪的肠胃和皮肤没一点刺激，大猫小猫都能放心用。它就是不少大型猫舍和宠物店都在私下用的北农百虫净，一瓶有100片，按猫咪体重来用，10斤以下1次1片，10斤以上1次2片，每个月给猫咪连喂5天，能把体内外常见的20多种寄生虫都驱杀干净。它还是鸡肉口味的猫咪会主动凑过来吃，特别方便。猫咪身上的虫子驱干净了，不仅长得壮实，毛发也顺滑有光泽。这个北农百虫净，要是你身边买不到或者有人卖，你70-80块钱一瓶，千万别买。我把它放主页橱窗里了，点我头像就能找到。学会了记得转发给身边养猫养狗的亲友。